现在进行国事论坛，每位委员发言时间3分钟。第一位，请洪孟楷委员发言。主席，各位同仁，国家争口罩，全民争口罩，14天9片，必须加一片。针对清明连假4天，国内出现非常多的人潮，而中央疫情指挥中心提前的开记者会表示，确保国内社区防疫的安全，所以民众如果说在清明连假期间到人潮拥挤的11个热门景点的话，就应该要自主健康管理14天，尽可能不上班、不上学，甚至已经开始出现是否应该取消5.1劳动节连假声音。本期刚听了苏贞昌院长在接受媒体采访的直播，媒体也非常关心，有问到这一个新闻，而苏院长也指示，虽然目前5.1劳动节还没有明确的是否应该要取消，但是国内有这样的声音，而苏院长也说，疫情指挥中心陈时中指挥官是滚动式的管理，也因此随时来监控疫情。我想，一时之间人心惶惶，台湾过去2个多月、3个月的努力，绝对不能在这个时候破功，也因此本席想利用今天的机会，特别要请教疫情指挥中心，一直强调超前部署，请问真的有超前部署吗？在连假之前，我们看到了景点住宿全部都被订满的情况，政府却没有在当下有做及时的反应，结果真的发现11个热门景点民众都塞爆了，才惊觉可能会是疫情的破口，反应怎么会这样慢半拍呢？这真的是我们强调超前部署的疫情指挥中心吗？再来看到今天所有列席的官员，每一位都戴上了口罩，中央也已经宣布了搭乘大众运输工具都必须戴上口罩，苏贞昌院长、蔡英文总统也都戴上了口罩。本席想问，政府的下一步是不是应该要告知国人超前部署，我们只要外出就应该戴上口罩，因为确实有本土的确诊案例，现在是找不到感染源的。本职业脸书上今天有一位里长特别写了一段触目惊心的话，说今天不戴口罩，明天就戴呼吸罩，也因此面对疫情，我们知道大家应该动起来，而最重要的关键就是每个人都应该要拥有足够的口罩数量，也因此本席在这边恳求我们的政府，14天应该给国人10片口罩才符合国人的需求。接着请叶玉兰委员。主席、行政院苏院长以及各位先进，大家早安。病毒不应该吞噬我们的理智，理性的探讨有助于政策的进步与修正。3月31日，宜兰罗东80岁的吕若瑟神父向外求助，他的一生奉献给台湾。2017年，他成为中华民国的国民。因为意大利的疫情惨烈，他希望台湾能够帮助他的家乡。恰巧在隔天，总统发表将会捐助1000万片口罩到疫情严重的国家，展现台湾的人道关怀，很棒。只是我们不知道这些口罩会送到哪些国家。同一天，杨志良先生号召发起捐款帮助吕若瑟神父，台湾再一次表现出感恩报恩的行动与关怀。
4月2日，杨志良的专文在联合报刊载，本席便是被这篇文章给触动。然而同样还处在疫情考验的台湾，本席也借由呼吁台湾帮助意大利报答神父之际，提醒政府要盘点内需，审慎顾好台湾，千万不要做了外交凯子。当天晚上，外交部脸书发表了意大利谢谢台湾。4月3日，媒体的下标就展现了精彩的内功了。本席一则秉持良心问政的提醒，竟引动了外交部发言人的激烈反应，严正的指教。问题是，外交部的发言人何以如此急着看标题就判罪呢？先了解，再评论，这一点本席认同。神父在4月4日受访时还提到说，他曾经写信给陈建仁副总统和尤习坤院长求救。神父的问题终于被处理了，那么台湾呢？苏贞昌院长说，能够自救才能够救人。虽然政府宣称口罩的产能已经充足到可以进行国际人道救援，问题是坊间各地我们还是可以看到各地排队的长龙依旧，还是有人买不到口罩。本席不禁想问，国人对口罩的需求满足了吗？台湾最美的风景是人，感谢国人如此踊跃捐款，让吕若瑟神父的心愿得偿，也让外界看到台湾人假郎一斤天郎一道感恩图报的淳朴。更希望行政院各部会，尤其是外交部，也能先了解再评论，台湾会更好。谢谢。接着请吴思怀委员。主席，各位同仁，大家早安。我想首先肯定这一段时间第一波、第二波中央到地方防疫的努力和成效，但是清明连续假期之后第三波恐怕会爆发的疫情，7到10天之后就会显现，我们希望不要发生。但是看看全世界目前的疫情，英国首相进入加护病房，日本首相宣布7个主要的都府县进入紧急状态，媒体报道美国前几天开始紧急准备10万个丝带，末日碉堡开始启用检诊，欧盟在3月18日宣布封关30天，欧美许多国家陆陆续续封城，美国、菲律宾派出国民兵和军队协助封城管制。在这里，我要提醒政府，提醒国防部，封城的法源依据，封城的超前部署在哪里？几个严肃的问题提醒行政院跟国防部：一旦动用军队协助封城管制，法源依据是国防法、灾防法、传染病疾病防治法，还是纾困条例？这些法源够不够？第二个，一旦动用军队的指挥体系协助封城管制，指挥体系是听中央的、听指挥中心的、听地方政府的，还是听国防部的？必须明确律定。第三个，一旦动用军队协助封城管制，他的专业训练够不够？哪些是可以做，哪些是不能做，哪些事是警察、民政、卫生单位做的事，而不是军队做的事？有没有行动准据的律定？第四个，一旦动用军队，预算之用，中央支付、地方政府支付，还是挪用国防预算，会不会产生排挤效应？第五个，
动用军队的时间长短会不会影响正常的战训本务？7到10天有可能爆发，现在准备都来不及，所以提醒政府要超前部署，做最坏的打算，做最好的准备，勿视疫情之不来，事务有以待之，这才是真正的落实超前部署。谢谢。接着请杨琼英委员。院会主席、行政院院长所领军的团队，各位同仁、新闻界的朋友，杨琼英发言。纾困补助现金确实在，许多的产业因为这一次的疫情影响，面临到经济的一个经营困境，劳工已经面临到收入巨减，甚至发放无薪假，没有收入，生计不保，面临生活的压力，经济振兴纾困内容缓不济急。本席在这边强烈的建议政府，比照其他国家发放现金的方式，建立排付的方式来发放，以减缓有急需者的经济压力，同时也帮助在疫情当中受到严重受创的家庭，让民众能够安心的来防疫。政府发放现金是最公平的，也是最有效率，而且最有效能，能够实际上帮助受创严重的家庭暂时度过生活的一个困境。也因为现金没有任何使用的限制，民众拿到现金之后可以随即投入市场的消费，维持消费的一个动能，这也是产业界大家都乐观其成。目前在美国、在欧洲、在日本、在新加坡、在港澳、南岸政府都已经开始发放现金的方式替民众来纾困，那么目的就是要使疫情的期间呢，让民众渡过难关。就连美国的联准会的主席、各国的经济学者都已经在此时来提出发现金的呼吁，发现金的呼吁。而媒体呢，我们看到所有的民调，台湾有高达80%以上的民众也希望政府能够直接发现金。政府是否能够从善如流来回应民众的期待呢？我们就等着看我们苏院长的一个智慧的一个决定。2008年金融海啸，政府发放消费券，我们提出了共举债858亿元，但是经济部到目前为止所提出的库喷券、振兴抵用券，振兴的规模才达到180亿元，还要民众先拿掏钱出来，且行动支付尚未普及，使用要件呢限制多的。这样子的一个门槛之下，恐怕它的效果是有限的。现在的民间最重要的问题就是没钱呀，没有钱了。所以在这样的一个情况之下，呼吁我们的政府除了协助企业渡过难关，也别忘了我们许多弱势的劳工以及家庭急需要救援的。现阶段也许依照排付税率等级来发放现金给民众，相信就一定可以帮助民众。接着请李德伟委员。院会主席、行政院苏院长以及在场所有的立院同仁以及媒体朋友，我想今天本席在国事论坛特别提出来三个重点。
第一个重点是我们呼吁行政部门在接下来能够尽快的发放纾困的现金。昨天国民党团已经提出来排付每位民众发放5000元到10000元。在这个部分，我想现在疫情的艰困大家都知道，百业萧条，而且无薪假以及失业潮越来越严重。在这个部分里面，我们呼吁行政部门仔细的来思考发放纾困现金。它具有三个优点，第一个优点是直接，第二个优点是快速，第三个优点是精准。在现在的百姓生活当中，我想许许多多民众急需纾困，所以在这个部分里面，我们呼吁行政部门可以好好的思考。第二个部分，我想国内目前为止，政府已经开始要求民众搭乘大众运输系统必须戴口罩。但是我们也看到，昨天早上基隆有一位高中生，他因为出门没有戴口罩，而在公车站足足等了2.5小时，直到有爱心的民众跟他分享口罩，否则他上不了车。所以在这个部分里面，本席也呼吁行政部门能够全面的来检讨我们口罩的生产的能量以及配置的管道。在这个部分，由于政府要求所有的民众搭乘大众交通工具都必须戴口罩，我们的政府也应该让民众能够方便地拿到口罩来搭乘我们的大众交通工具。在这个部分里面，我想第三点，今天本席特别要提出，昨天大家都看到许许多多欧美回来的同胞，目前为止确诊的病例的比例非常的高，昨天也出现了所谓华航的毒班机，一共有9位民众的确诊。所以在这个部分，本席也呼吁行政部门能够在入境的部分做全面的筛检，好好的为我们台湾的民众，为中华民国的民众看守我们的国境大门。在这个部分里面，我想绝对不能轻忽，我们一定要把疫情阻隔出来。谢谢。接着请陈以信委员。苏院长，大家早安。政府过去一个月来全力打造口罩国家队，经济部结合业者，在短短一个月内扩增数十条生产线，让口罩生产量从每日不到200万片上升到1300万片，政府的表现值得肯定，我也给你们拍拍手。上个礼拜蔡总统宣布要捐赠欧美国家1000万片口罩，其实提供口罩等防疫物资给其他国家，只要是行有余力都是好事。可是现在的问题是，到底政府是不是行有余力，大家不知道。中央疾病疫情指挥中心曾将口罩分为民生、医疗、公务、商业与储备等5种用途，但是现在对外公开的却只有民生用口罩的数据。在卫福部目前的口罩供需资讯平台上，有提供健保特约机构的口罩剩余数量，可以及时更新每个药局还剩下多少口罩，来方便民众购买。但是这样的资讯其实还不够，到底每天每条生产线有生产多少，各单位分配了多少，每日的储备有多少，全部的储备有多少，未来储备预期还会增加多少，民生、医疗、公务、商业的口罩各是分配多少，这些数据就像是一个口罩的大黑箱，
真实的数字只有政府才知道，尤其现在国人还在路上排队买口罩，海外还有两三百万台湾人还在靠台湾亲友的 quota 才能够有口罩可以寄，所以当政府一下子宣布有1000万的口罩可以捐给国外的时候，民众当然会质疑为什么政府有这么多的口罩可以送人家。这台语亚洲谁家都没搞闹堂拍瓜，所以本席要求政府在将口罩援外之前，一定要将口罩的数据透明化，相信只要将这些数据都公布，大家看到未来口罩的存量是够的，未来国内外的台湾人口罩都够用，那么政府要捐赠国外更多的口罩，相信一定会得到更多国人的支持。因此本席呼吁政府尽快的将口罩的统计公开，透过这个口罩统计透明化的过程，争取更多国人的支持，借以帮助政府来推动口罩援外的政策，也让台湾更加能够帮助全世界，也让更多的国家来感谢台湾，支持台湾。谢谢。接着请温玉霞委员。主席、蔡副院长、苏院长、各部委所长，各位同仁，大家好早。本席今麦要讲是讲纾困，有听到声，无看到影，搁等落去吼，中小企业倒了了，站袂住啊啦。最近吼，新冠肺炎疫情全球蔓延，台湾在防疫上因为超前部署，赢得国际的称赞，但是在经济纾困上却慢了好几拍。苏院长在清明节假期的时候宣布加码1500亿纾困的特别预算，整体纾困规模来到1兆500亿，锁定的企业是服务业、制造业、观光产业，直接给予补助。那本席要问哦，相关部委到底怎么样抢救民间的企业，怎么样防堵大量的失业潮，还有怎么样创造金流持续的滚动？所有相关细节到今天都还没有理清楚、交代清楚。对于第二阶段的纾困预算施行办法，请问一下蔡政府准备好了吗？苏院长指定由龚明鑫政委从4月6日开始每天召开记者会，说明政府纾困预算的运用与措施，以及申请补助办法等。但是这样慢吞吞的作业步调，要让全国嗷嗷待哺的民间企业要等到什么时候啊？行政团队这样的应变能力及速度真的有待加强。有条件的朋友告诉本席，纽西兰当地政府针对旅行业纾困申请案，在不裁员的原则之下，把去年的和今年的同一个月份的相比，如果这家企业营收减少超过30%以上的话呢，就补助员工的基本工资，并且2天就批准了申请案，而且1个星期之内呢，那个纾困的款项就拨到账户上。反观我们的二阶段纾困预算，新增补助100万名的游览车和计程车的自营业者，只补助3个月，而且每人每个月只有10000块钱，要等到4月底才能发款。补助的金额和期限和效率都是显然的不足。如今国内因为经济受伤严重，中小企业一间间倒闭，等到企业都不存在了，要如何去申请补助？防疫视同作战，那作战讲究的是速度和效率。本席呼吁政府，不能再用慢囊中的作业方式，慢慢膨胀数字，加码预算，只等到讲一句实在话，是等到楼梯响不见人下来。政府应该尽速端出一次性的纾困预算施行办法，尽快实施，立竿见影，以解民间企业燃眉之急。简单来说啦，就是搁等落去，中小企业站袂住啊啦。这是以上本席的建言，谢谢。登记国事论坛发言的委员均已发言完毕，现在休息。